他是这么个情况，踢完球，然后回去就发烧了。发烧之后呢，那个做了一个血象，血象没什么大事儿，然后吃了一退烧药之后呢，就烧就退了。但是呢，一直到现在都是咳嗽、流鼻涕然后但是我通过这么多年观察来说他好像是就是一运动完之后，或者是一吸凉空气，然后他就开始然后除了刚刚跟您说的这个，我觉得还有一些其他的问题，比如说他早上这么点小孩，我觉得他起得太早了，每天都基本上6点半就醒了然后起来，然后还发现他黑眼圈挺重的今天中午呢，也不爱吃东西，是吧？对，今天就没胃口了。今天就没胃口了。对，你吃多了，停着了，他就没胃口了呗。所以将来遇着喜欢吃的东西，能吃的状态下，晚饭吃个8分饱。那目前什么问题呢？肝脾运热，就是太能吃了，体内有热，代谢不掉，代谢不掉，他就在那里边困扰他，他就反复出现问题。